澳大利亚总理阿尔巴尼斯当地时间17号上午，在堪培拉的国会大厦外，为到访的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强举行欢迎仪式。李强驱车抵达澳大利亚国会大厦，下车时与在门口迎接的阿尔巴尼斯握手寒暄，澳方为李强鸣响礼炮。李强之后走上检阅台，现场奏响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歌。在检阅完澳大利亚的仪仗队之后，李强走向出席仪式的澳方官员，包括了外长黄英贤。李强在阿尔巴尼斯的陪同之下，同他们一一握手交谈。这是中国国务院总理时隔7年首次访问澳大利亚。李强此前指出，他在中澳建立全面战略伙伴关系10周年之际到访澳大利亚，期待同澳方领导人和各界朋友就中澳关系和共同关心的问题深入交换意见，共商合作，共促发展，共话友谊。